啊。对的，开水下锅哈，就是烫菜的话，大家请记住了，冷水焯肉，开水烫菜，荤菜肉菜是冷水下锅的，像生菜、菠菜、小青菜都是素菜，素菜都是开水来烫的。把这豆角呢，姐姐们给它呀断生就行，豆角断生也不用时间太长，啊，颜色变成这种深绿色了就可以了哈。捞出来了，捞出来以后呀，就是不用过凉水。一会儿给它下锅炒一下，这一步只是给它断生的，啊，对的，大家早上好哈，来放在旁边。昨天好多姐姐跟我说烫茄子容易变色发黑，你看这个茄子刚切好就已经花黄了，对吧哈？要想它不变色呢，有一个方法的，在锅里面加一样调味料，我来加，哥哥姐们来猜猜看，我这个玻璃瓶里面装的什么东西？白色透明液体哈。之前有的姐姐说它是白酒的，有说它是白醋的，您知道的姐姐们，你就把它名字打在公屏上，打出来我们互动一下哈。好，还有说料酒的呀，啊，来姐姐们，我们给它呀，把茄子放在锅里面，用勺背搅动它，让它受热均匀，待会儿成熟一致。对的哈，要不然这个茄子飘在上面了，上面是吧烫不透。白醋，好多姐姐都打出来了，都是打白醋的呀。我给大家点个赞。对的，姐姐们就是白醋哈，白醋是抗氧化不发黑的。加油加盐加白醋，要是没有白醋，用那个鲜的柠檬汁也行，鲜的柠檬汁哈。不光是烫茄子，山药、莲藕、丝瓜、土豆呀，这些容易变色的菜呢，也要加白醋的，姐姐哈。不用烫的时间太长，断生就行。如果说大家掌握不好时间的话，把这个茄子捞上来以后，用筷子扎一下，你看看，轻松的扎个小窟窿，扎的通透了，这说明茄子就断生了哈。啊，早上好，姐姐。对的，家里有白醋就用白醋哈。捞出来以后，不用过凉水的，但是要给它排水气，因为茄子吸油也吸水的哈。我每天都会在直播间给大家分享一些简单易上手的家常菜，啊，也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。带颜色的醋不能放，姐姐，啊，带颜色醋不能加。看看这个豆角跟茄子，漂不漂亮？漂亮，好看哈。绿色豆角，紫色茄子哈，啊，谢谢大家给我点关注、点赞，感谢你们。我们来调个小料汁，好不好吃看料汁了哈。料汁放的是陈醋，不要放白醋哈。如果料汁放白醋的话，只有醋酸味儿，没有醋香味儿。然后第二样呢是白糖，这个白糖的作用是中和醋酸的。如果说忌口的不能吃白糖的呀，就可以不放。啊，再放一点这个白灼汁，没有的话用生抽也行。但是好多姐姐说在家里炒菜不鲜，做菜不香，没有饭店厨师做的好吃。那么哥姐们，一定要炒菜的时候放点蚝油提鲜，啊，提鲜提味的。要是家里没有蚝油，也可以去超市买一瓶尝尝。大润发、超市都有卖的哈。买的时候买这种爆汁蚝油，它是爆鱼汁提鲜的，所以味道好吃，对吧？来，土豆淀粉勾个薄芡。土豆淀粉的口感更细腻哈，加点清水进来，把料汁稀释一下。这个料汁可以炒肉丝、炒肉馅、家常小炒、地三鲜、红烧菜都行。后台，你把这料汁打出来吧，哥姐们要是有需要的话，大家可以去截图保存的。啊，姐姐们你自己截图哈。来，这个呀，这个是12块8一瓶，超市有的，超市都有卖的哈。王姨，来，我们炒菜了哈。来炒菜的时候问一下大家，认为是豆角跟茄子是哪个先下锅比较好呢？哥姐们，感觉豆角先下锅比较好的姐姐们打个1，茄子先下锅比较好的呀就打个小2哈。我们来看看，今天哥哥姐姐们的做法是不是一样的呀？打小1的比较多，还是打小2的比较多哈？来，热锅凉油，来上一点蒜片。把这个蒜香味炒出来，用小火炒。喜欢吃辣的放小米辣哈，不能吃辣的就放菜椒。
或者是放胡萝卜也行，都是炒豆角呀。对的，哥姐们哈，对的，不能炒茄子，兰兰姐姐哈，炒豆角是对的，豆角油盐不进，它不好熟哈，要先把这豆角炒熟之后再来炒茄子，哈哈，真厉害呀！啊，爆汁蚝油超市太贵了呀，直播间有没有福利了？有没有试吃的了？啊，我们都送过试吃的了，姐姐，送了1200多瓶试吃的，厂家搞的活动。啊，没抢到，来晚了呀，今天还送吗？第一次来。都在问蚝油呀，都想要。小助理，要不留了吧？之前送那个试吃的还剩一点，全部拿出来做个新链接给大家送了吧。啊，也不留了。老朋友都吃过的，先给我们新朋友看一下，因为单量也不多，大家拼个手速吧。这个松茸的爆汁蚝油呀，不是普通蚝油啊，它是鲍鱼汁生蚝提取的蚝油。你看这里面没有脂肪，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，味道比较鲜。老人、孩子、孕妈妈呀都能放心吃，可以小炒菜、炖菜、凉拌菜当蘸料，做蚝油菜都行。超市卖到12块8一瓶，配料表很干净，里面只有饮用水，好汁爆汁啊！松茸粉的好吃，喜欢哥姐们，我给你送波福利哈，1瓶、2瓶、3瓶吧，单量不多，姐姐哈，拼手速，抢不到不要生气哈，说好了，3瓶在超市呢要卖到30多块钱了，今天在我直播间。我请客，我买单，哥姐们出点快递费就行，我也不要你出多，自己出自己的哈。后台改个价，9块9毛钱包邮，上链接。价格100一瓶。是的哈，就一个快递费，整整3瓶，我给你包邮到家。啊，第一次来没吃过，要不这样吧，后台大家都说没吃过，你给我备注好了。今天抢到福利的姐姐们，每个人给大家多送1瓶同款的爆汁蚝油，试试品尝。大气。不是2瓶3瓶了，哥哥姐们，整整4瓶，全模正装，一模一样的啊！4瓶1斤6两，够吃小半年了。我估计呀，1分钟不到就会被讲完的。下方那个新人专享福利链接已经弹出来了，你点进去捡捡漏，趁着有活动，哥姐们你赶紧抢，9块9赶紧抢。如果39块9你就不要抢了，说明你那个区域已经被别人抢完了。好，到家以后这4瓶一模一样的。打开其中的1瓶，先试吃，先品尝。炒菜、烧菜、凉拌菜、炖猪蹄、烧排骨，做蚝油牛肉、蚝油大虾、蚝油生菜、菠菜、蚝油西兰花，好吃满意喜欢，你把这4瓶呢全部留下来吃。不喜欢不满意你就退回来，有运费险，有7天无理由，放心抢可以退。但是哥姐们，打开这瓶不用退的，我当新人福利送大家吃的，你自己留着。退3瓶，我还给你退全款，我让哥姐们没花1毛钱。白得1瓶试吃的，对的，有运费险，有7天无理由，好行，拍到了姐姐们，恭喜大家，花姐姐哈，后台看好了，还有最后几单也不多了，抢完以后恢复39块9的日常价，以后都是39块9哈，以后没有福利了。